这个剪漏从他们下来之后，下到这里来做剪漏。这个剪漏是做全剪，所有的都要剪，每一个地方都要打上这个螺丝，螺帽把它堵上。所以剪漏是个很繁琐、很慢的一个环节，它会影响后面的一个流程。但是你也没办法，所以我们每一个水箱都要这样打着气压进去，把它做侧漏的一个测试。所以你说搪瓷水箱，它的复杂，它的价格会比传统的不锈钢的也好，会做其他水箱它贵，因为它的工序太繁琐了，太多了。